愉快。今天我跟同学在玩。来，让糖。啊？我们有什么事可以做啊？应该要去地窖吧？然后我先做糕。先把身上的东西放回去吧。好吧。你的铁桩呢？铁桩。这里面还有吗？没有，上。哦。走啊，我们去地窖。等一下，你的铁桩嘞？你没有啦。等一下。你在后面负责捡我装备。等一下，这下面就会梗哦。应该会吧。捡你装备，我会努力的。为什么我会冲比你快？因为我肚子饿了。我肚子也饿了。是不是走错了？我才刚吃茶叶蛋。地窖。应该在这个位置吧。你选这里。我好像看到有一个骷髅。可以动手打。看见了，先接过来，先接过来。找到宝箱了，在对面这边，超远的。我帮你看一下，我大概有几个？大概有7、8个。我先边打骷髅好了。要用水，先不要打。哦哟，就在我旁边 ，yes。快，大伙！我先用木刀，我先干嘛？我打不开箱子，我卡了。烂透！你过来，你开，我卡了。你们都是火药粉。哦，体验体。可以做工了吗？可以。对。可以，再一个是不是可以做2个工了？好，糟了。什么？我不是要糟了。一个会有。对啊，有2个。有2个。先接过好不好？好。对啊，我接了一个生怪的，就已经会有2个。哦耶，铁锭。什么？好多8个。干，打我！我没打你了。我快没血了。哇，他们好肥美哦！我要去开缸子啊！为什么你都是拿那些超重要的？我就帮你打那些烂人。我找那个风去啊！到了！我们好多火药！到！快！你拿什么？我拿了8个铁锭，再加1个桶。哇！超赚的！超赚的，1个桶超作弊的。我觉得这边应该我要P档了。上次我比较惨吧，终于看到一个铁，然后挖到却是1个。1个？对。只有1个的铁。你可以去看我的第1集。我的第1集非常悲哀。可悲的事实，现实很残酷的。我快过了。我快过了。等一下，我看到苦力怕。哪里？滚烂人，他爆了！他消失了。等一下。因为我开防爆，所以苦力怕根本不用怕。对，那个不早告诉我。你看我预知的未来。我发现我们会死得很惨。我想要这边填起来。好，我要做一个我专属的功能。耶！你看我打我救我！什么？你在学小女生尖叫吗？差点怪物。感觉是一只哭公。嘿，不，他想做掉我。他是跟我们跑出来的。他嗝了。胜利，我拿2根骨头。难爆了。我还拿了
一个箭矢。我看到护工了。我看到那是派一只羊对僵尸。村民了。嘿，派对僵尸村民。我要啊！抱歉，你要打我，我快挂了。我就快死了。不，你别把他打在我这里，救命啊！他想把我推下悬崖，我要只能打他脸。我赢了。我要吃腐肉。好。对，腐肉是我的，它也是羊哎。我正好缺羊毛。来，小羊。哦，我们是不是应该种一个小麦田？哦，对，等一下，你中毒了。来做弓箭吧。嘿，我可以做钓鱼竿哦。我觉得你说话声音要大一点。没错，大一点。好了。已经5分多钟了，我就手机会负荷不了，随时会自动关掉。自动关掉。对，自动关掉。好吧。现在。那今天就录到这喽，各位拜拜。再见。